合美好生团自创立以来，行遍全台湾各地举办关怀弱势活动。即届后伫咧新港乡长参选人郭兴汉甲关议员郭进杯的积极配合之下，15号早起时，伫咧新港环境发放民生物资加制作金，关怀180户的弱势家庭。合美好生团创立以来，两个全台各地举办关怀弱势公益活动。即届伫关议员郭进杯以及新港乡长参选人郭定汉的配合之下，15号伫花园宫发放民生物资加制作金。朱杨总哦，谢谢。非常感谢咱合力和善团哦，曾地嘉会长会带领之下，甲咱遮志工甲咱的团队哦，来配合咱柯震杯议员甲柯承安代表联合服务处，伫咱的新港乡关心着咱的特殊的户，吼，总共毛防疫物资、毛捐助金，吼。非常感谢人咧讲爱心，爱心就是要落实做在吼，咱都是回馈为社会、秉持于社会的心态。啊，当年几啊年前，咱合山团郑会长来咱新港乡外，啊，今年我搁甲讲啊，郑会长是毋是过来把咱新港乡跩地心吼来甲阮关心者？啊，咱郑会长就义不容辞就答应我，啊，我拢来配合，啊，大家咱好安乡。这个所在较好画画，啊，郑会长是真的是很好的善良。主办单位准备500块的制作金，以及卫生纸、米线等118份的民生物资，要来关怀新港地区的低收家庭。总共发180份，啊，内底有哦，自助金500，米线1包1.5，啊，口卫生纸1罐。陈代嘉会长指出，合善团每年一定有两场的物资发放公益活动。十几年以来，全台拢有因兴盛的踪影，也要感谢合善团每一个成员的用心，接纳一个大家力量，照顾需要帮助的民众。台中华新闻叶宏武，新港采访报道。